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Go Markets 热门话题解析。今天我们来跟大家剖析一下 Port Davis， 也就是维州知名的建筑商破产背后的两大原因。那么只要生活在澳洲的朋友们，尤其是生活在墨尔本的地区的朋友们，曾经造过房或者想造过房的话，你就一定会知道这家公司的名字就是 Port Davis。 它是墨尔本知名的一家建筑商，虽然它是一个 volume builder， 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呢是薄利多销型的建筑商，但是相比于其他家，它一直以呢相对比较出色的设计和稍微高一些的价格呢，将自己的定位比别人要高一点。那就算我本人在参观了多家公司的这个展房之后，也对于 Port Davis 这家公司的设计和装饰呢是比较赞叹的。他们以低于完全独立房子的那些建筑商的价格，给予普通客户曾经一个心里比较完美的家。但是呢，很不幸的是，这个事情一直到今年的2023年3月，由于资金链断裂，使得呢他进入了自愿的破产程序。那么过去2周的新闻大家应该已经知道了，就是呢 Port Davis 在过去2年里面呢成为了无数倒闭的建筑商中的又一个新增的名字，但是呢他也是在民用建房领域里知名度最高的一家。那么在他之前呢，曾经 Metricon 也一度是濒临破产，但是成功的在最后的关头找到了新的资金，得以避免了破产的命运。可惜 Port Davis 呢却没有这么幸运。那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在最后的1周时间里面，他现有的股东和潜在的投资者都放弃了追加资金拯救企业，最后不得已留下了1700多套的烂尾楼和至少1700个伤心并且气愤的家庭。我们首先来看一下 Port Davis 自己的声明是怎么说的。那他把这个破产清算的原因是归结于具有挑战性的环境，包括投入成本的上升、供应链的延迟以及呢劳动力的短缺。但是这些理由其实呢是发生在几乎所有的建筑行业中，虽然有很多企业是倒闭扛不住了，但是依然有超过50%以上的企业是顶住了压力。那么 Port Davis 看上去这么大，为什么他从2021年行业爆发到2023年年初短短2年时间就挂了呢？其实不用看他的财报我们也可以猜得出来啊， Port Davis 一定是犯了很多高速发展企业中通常会犯的一个通病，就是试图以低利润但是比较好的产品来抢夺市场，来增加市场的占有率，之后再靠呢增加市场占有率来提高公司的价值，进而进一步的融资来扩大规模。那么这个模式其实不仅仅发生在建筑领域，其实从互联网到金融都发生过。比如说中国知名的小红车、小绿车、小黄车，到过去几年呢这个先买后支付这些领域几乎都是这个模式，只要你钱够，我可以先亏钱抢市场，然后再融一轮资，再亏钱，再来换市场。只要我的市场足够大，我后面的资金就不会断。可惜这条路中间最重要的一个环节就是钱不能断，一旦钱断了，那么前面所抢的市场就会通通作废。那么这种策略其实呢是活不了多久的，尤其是在现在加息的环境中。之前一个策略比较成功的案例就是京东。那我还记得京东在曾经的5、6年还是7、8年之前，当时还没有上市之前，京东的这个刘强东呢在微博上明确说道，我每一件家电只赚1块钱人民币，不管是500块钱的小家电还是上万的电视，它都赚1块钱。他当时每个月会烧掉整整3000万人民币，当时的数字是很夸张的。但是他说，我们股东有足够的钱，一定可以抢夺回市场。事后也证明，京东呢是成功的从当时的这个苏宁和国美手里抢回了电器商龙头的宝座。但是 Port Davis 他不是京东，澳洲市场也不是中国市场。说白了就是呢，澳洲的市场尤其是建筑行业，它没有这么大的市场，你就算烧再多的钱下去也没有办法换回更多的市场份额。那么实际上呢， Port Davis 它从去年开始，我们都已经知道呢当时的市场的材料费和人工费已经上涨超过30%以上，但是在他自己的宣传广告里依然是打出呢现在签约立刻就可以便宜5万澳元这样的宣传口号。那我特地和做建筑和做材料的这些朋友们打听了一下，其实从2020年下半年开始呢，整个行业就开始了涨价，几乎很少有公司敢于在市场价格上再减少5万块钱。那么要知道，如果你一套房子少5万，那么1700套烂尾房等于说就几乎是1亿的打折幅度，那这对于澳洲的一个企业来说就是等于是破产和不破产两大区别。那当然了， Port Davis 还有很多做法其实也是不地道的。那我在墨尔本做建筑的朋友也说到，其实他从2022年，也就是去年圣诞节之前，就严重的拖欠了很多供货商的货款，包括很多的分销商，他们帮他们造房子，比如说电工、水工都没有拿到钱。 Port Davis 也因此被很多的供应商从2022年圣诞节之前就拉入了黑名单，不再为其提供材料。但是
那个时候他的营业部销售部依然是在大力的推广市场，同时很多客户呢也是支付了5%的定金，但是并没有获得相应的建筑保险，因此他们这5%到目前就很麻烦。那当然了，如果最后 Paul Davis 能够成功融到资，这些事情都不会被曝光，可惜的是呢没有如果。所以我们知道呢， Paul Davis 一定不是最后一家倒闭的公司，因为有其他家一定也是采用这种低利润抢夺市场来增加公司价值，再去融资，再来抢市场这种方式。可惜呢，这种方式呢，一旦出现资金链的短缺，或者是融不到资，就很容易出现资金链断裂，导致公司全盘皆输的一个原因。这就是我说的第一点，就是我们知道呢 Paul Davis 的商业模式实际上就是目前造成他破产结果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那么再来说第二点，就是澳洲特别特别高的人力成本。我们知道澳洲是世界上数一数二高的高薪时薪国家，到今年为止澳洲的最低时薪已经达到了21.38澳元，这还不包括10%的养老金，如果你在周末或者是节假日工作，至少还有50%甚至于最高300%的额外补贴。这就导致呢，澳洲的企业运行中啊，它的开支最大一部分就是人力成本。那虽然这对于普通工薪阶层来说是一件好事，但是归根结底也是因为澳洲本地劳动力的严重缺乏。那我本人其实并不排斥使用高的底薪，因为我本人在留学时代其实也是打过工的，也是最低时薪的受益者。但是不可否认的一个事实呢，就是在以劳动力或者是时间来换报酬的行业中，澳洲企业所支付的成本和这些劳工所带来的生产力是严重严重落后于世界上几乎所有国家，除了亚非拉国家以外。我们就不和亚洲国家比了，就算是同样的美国、英国、法国、德国、欧洲国家相比，澳洲的最低时薪至少超过他们1倍，有的是2倍以上。但是它能够产生2倍或者3倍的生产力吗？答案是否定的。所以在这个领域可以这么说，澳洲的时薪和生产力的比例比其他的发达国家至少低了50%以上。那么从一个国家的管理者角度来看，长期以往澳洲的竞争力就会越来越差。要不是有天然的地理位置来保护澳洲的本地劳动者，那别说和亚洲国家竞争，就算是和欧美这些表兄弟国家竞争，除了澳洲的矿业以外，其他行业只要一旦是有其他的劳工进来，一定是本地人会输得一塌糊涂。那么维州强大的建筑工会呢，在一方面它是保护了工人的权益和利益，但是另一方面其实也是变相的绑架了政府，用其巨大的选票基础作为条件，获得了很多其实长期来看会严重削弱维州包括墨尔本这个竞争力的很多条件。那很多时候我们都知道，普通工人他并没有很多经济或者金融的概念，也不懂得长远考虑，所以往往呢就会盲目的听从于工会。过去的10年，澳洲因为工会不愿意最后妥协而失去的制造业还少吗？福特啊、丰田啊、通用啊，都不是因为成本太高而关闭的吗？那么最近2年的建筑业倒闭潮，除了材料上涨以外，也就是因为人工上涨太快。那么上个星期墨尔本还爆发了建筑业的游行，抗议政府没有管好 Paul Davis， 导致很多人这个钱拿不回来。但是我这个看了以后，有的时候真想骂人。那这一边呢，你2年因为封城呢没有海外的劳工，所以呢本地的建筑工人是坐地起价，人工成本直接上涨30%-50%，这不就是趁火打劫发国难财吗？那现在你们又把建筑商整垮，回头要找政府来要钱。那当初既然是建筑工人选择了自由定价，你要多赚这30%-50%，那现在就应该承受相应的风险。当然了，抱怨这么多，我也不可能去改变这个局面，澳洲也不可能在近几十年来改变这个局面。澳洲的特殊情况造就了它世界排名前3的时薪。那就像我说的，澳洲市场并没有那么大，10次加息之后，加上现在倒了这么多建筑商，肯定会有很多人不敢自己再造房，从而减少市场上的建筑的活。因此相信很快，甚至于我相信现在已经在发生，就是呢建筑行业的收入将会产生巨大的变化。所以总结今天的文章有共2点。第一， Paul Davis 低利润抢市场的模式因为资金链跟不上而全盘皆输，其实如果跟得上，说不定可以抢走很多市场份额，但是没有如果。第二，建筑业频繁出问题，很大的一个原因就是澳洲过高的人力成本和低下的生产力，其中重点就是呢，维州建筑行业和它的制造行业被工会所影响。以上就是我们本期的视频内容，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点赞、收藏和转发。我是麦，下期节目再见。